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深夜发文引爆热搜，章子怡亲自留言，期待这场飙戏。女人杀服，为什么一定要有一个奸夫呢？西林小姐的犀利发问，揭开酱园弄悬案的序幕。赵丽颖颠覆形象演绎双面西林，既是华丽名流，又是执笔为刃的作家。章子怡化身杀服案主角詹周氏。当社交场上的猫眼眼镜遇见监狱里的血色真相，两位影后的对手戏必将火花四溅。赵丽颖深夜发博宣传角色，章子怡惊喜留言，期待你们俩的对手戏呀！重要的事情说3遍，赵丽颖上线宣传角色啦。6月12日晚，赵丽颖深夜发博，你好，西林小姐。西林小姐，你好呀！我们已经等候多时啦，就等西林小姐你上台演讲了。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欢迎这场话剧的剧作家，著名的西林小姐。哇塞，西林你这么帅气，赵丽颖知道吗？哈哈哈，这哪是西林小姐呀，这明明是西林少爷呀！利落的短发，精致的侧脸，复古的耳饰，华丽的长袍，我们西林小姐就是又美又帅呀！她推开窗户，看着窗外的玉淅淅沥沥下，她端着酒杯，一口一口喝着她最喜欢的白葡萄酒。微黄散发着香气的酒液在高脚杯里晃来晃去，握着酒杯的手不自觉绷出青筋。西林想，明天这场戏该怎么唱？詹周氏杀服案的确是个好素材。前方请注意，准备好被西林小姐美一跳吧。初见西林小姐，映入我眼帘的是华丽复古的服饰，精致摩登的猫眼眼镜，遮阳的蕾丝伞，还有那一副忧虑的神情。西林小姐真是从头到尾都非常干净精致，让人挑不出一丝错来。可为什么看起来吃穿不愁的西林小姐，怎么皱起了眉头？眼睛里充满了忧虑，她在焦虑什么？她要赶去哪里？好期待电影酱园弄悬案，想看西林呀！盛大的宴会上，人群熙熙攘攘。她永远是最耀眼的存在，她在哪里就是一个最挤的圈。卷发红唇，她拿起一根烟，旁边就有男士拿出打火机。她轻轻地将烟放在火焰上，看着男士笑了笑。她的眼神总是带着钩子，每次都一勾一个准。她漫不经心听着周围人说起最近最大最有名的案子——詹周氏杀服案。听到有意思的地方，她又轻又媚说了一句：“女人杀服，为什么一定要有一个奸夫呢？”她就是西林小姐。不是西林小姐，你咋有这一面呢？还不告诉我，是怕我会被你迷晕吗？我想说，这个赵丽颖可塑性太强了，连这个发型都能拿捏，真是惊喜到我了。西林侧分短发搭配灰色丝绸睡衣，整个人看起来帅气又清爽。尤其是西林鼻梁上的猫眼眼镜，给整体造型增添一抹摩登感。这明明就是家族里出国留学的少爷，感觉是足球踢得很好的样子。被西林小姐迷晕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深红色的指甲，拿着烟的手是那么修长白皙。她转过来，眉眼下面是淡淡的青涩，整个人陷入了奋斗的疲态中。谁懂啊，画文章做武器的西林有多迷人？埋头写剧本的西林太有魅力了。就像评论区的网友留言：“西林别抽烟了，抽我吧！”如果是西林，我也是愿意的。双面西林，我们不要太爽啦。一面是华丽又温柔的社交名流西林，一面是锋利又帅气的民国女作家西林。到底哪一面才是真实的她？其实，我觉得哪一面都是西林。无论是在台上发表演讲的她，还是房间里埋头创作的她，社交名流身份只不过是她容易获取创作素材的一种方式，用笔和文章化作武器是她自己的证明。哪一面都是她。让我们一起期待双面西林呀！哇塞，好惊喜！章子怡来到赵丽颖评论欧留言啦。颖宝发完宣传角色博文后，章子怡老师来评论欧留言，短发，西林帅气。
期待章子怡老师的儋州市。网友看到章子怡老师对西林的夸奖，纷纷到评论区留言，欢迎姐姐，期待姐姐们的对手戏。子怡姐姐期待你的儋州市，期待西林。子怡姐，是的姐姐，好帅的西林，期待酱园弄，期待2位优秀女演员带来的同屏演绎，等等。总之，期待你们俩的对手戏啦。据悉，电影《酱园弄》悬案改编自民国4大奇案之一，女子因杀夫碎尸被捕，究竟是她一人所为，还是有人相助？铁证如山，如何翻案？真凶是否另有其人？1945年，上海酱园弄惊现害人血案，瘦弱女子儋州市首任亲扶大块头，碎尸16块，一时间人心激荡，众说纷纭。旧时代的车轮徐徐碾过，案件真相层层筛揭，众人的命运将被这桩悬案改写，而儋州市的命运也会迎来意想不到的变化。其中，演员章子怡饰演的是儋州市，演员赵丽颖饰演的是西林。根据西林的人物手册中所描述的，西林对儋州市除了同情，更多的是利用价值。西林要利用儋州市杀夫案来制作剧本，来引起舆论，以此来改善自己陷入困境的职业生涯。所以西林和儋州市之间应该是有对手戏的，可能是去监狱采访，可能是在审判庭为儋州市说话。其实2个人之间的关系是很复杂的，期待2位女演员的对手戏呀！哈哈哈，原来章子怡老师和赵丽颖早就同框过呀！上线刷到一章子怡老师和颖宝的同框照呀，时间可以追溯到21年的抖音心动之夜。赵丽颖深夜发文宣传新角色，原本只是一次例行的作品推广，却因章子怡亲自现身评论留言，瞬间点燃整个网络话题热度，粉丝狂欢，媒体跟进，热搜秒挂，一场看似平常的互动却意外引爆了全民关注。从内容本身到背后所代表的行业生态，再到2位女演员在观众心中的地位交汇，这场深夜飙戏的约定早已超越了简单的评论互动，成为一场属于演技派、实力派女星的惺惺相惜和强强联手。赵丽颖选择在深夜发文，往往有其意义所在。深夜时分，更容易直击人心，情绪也更容易感染人。她没有大肆渲染，仅仅用简单而充满情感的文字介绍自己的角色和对新作品的期待，既低调又真诚。这种方式对于粉丝来说，像是一种私密的邀约，在最安静的时候，分享他最投入的角色心境。他多年来一直用角色说话，从不张扬，但每一次出手都分量十足，仿佛在告诉观众，他的野心不在于流量，而在于角色的深度。而这次，章子怡的留言则更像是为赵丽颖盖章认证。众所周知，章子怡一向以眼光毒辣，对表演极为严苛著称，能让她亲自下场留言，期待对手戏，不仅是对赵丽颖的演技的一种认可，也无形中为这部作品的品质打下基础。从一代宗师到我和我的父辈，章子怡早已成为业内权威。她的称赞代表的不只是个人喜好，更像是资深前辈对后辈的公开肯定。观众看到的不只是留言，更看到了一种传承与认可，看到了演艺圈实力说话的珍贵。这也反映出一个深层趋势，女演员之间的互动正在逐渐打破你红我压的恶性竞争，转而变得更加正向与合作。赵丽颖从流量偶像到演技派的转型之路不易，而章子怡作为资深电影人给予公开认可，无疑是对这种努力的回报和鼓励。他们之间的互动让网友纷纷联想到未来的合作可能。如果2人真的在一部剧或电影中正面飙戏，那将是史诗级碰撞。想象一下赵丽颖对上章子怡，角色间的张力会有多炸裂？此类评论不胜枚举，足见大众期待值之高。回顾赵丽颖这几年的作品路线，不难发现她早已完成了从甜美少女到多面角色的跨越。从花千骨楚乔传的古装 IP 女主，到谁是凶手风吹半夏在人间的现实主义转型，她不断挑战自己的演技边界，扮演母亲、商人、
精神分裂者等多元角色，力图挣脱类型化的限制。而章子怡的留言恰恰印证了她的努力没有白费。她不靠绯闻，不走捷径，靠的是作品积累和角色塑造，一步步证明，赢得了业内的尊重和大众的掌声。与此同时，这次事件也再次提醒我们，演员的真正力量在于他的作品能否在观众心中留下烙印。赵丽颖之所以能获得章子怡的注意，是因为她的角色本身有看头、有深度、有穿透力。网友直言，赵丽颖不是靠演技翻红，她从未过气，只是一直在低调进阶。她的每一次角色沉淀，都是为了厚积薄发。章子怡的互动也让我们再次看清，演艺圈最终看的不是谁红得快，而是谁走得稳、走得远。此次深夜互动虽非实质合作，但已在观众心中埋下伏笔。大家不禁畅想，两位风格截然不同但实力俱佳的女演员若同台对戏，究竟会擦出怎样的火花？一个是以气场和角色厚度见长的电影女王，一个是以细腻和爆发力著称的剧集女王。当她们站在同一个镜头下，必将成为演艺界难得一见的经典画面。这也提醒影视创作者，不妨打破单一流量挂帅的用人思维，多给演员提供真正值得演、能够发挥实力的剧本，观众愿意为好作品、好表演买单。对粉丝来说，这场深夜互动也是一种情绪上的鼓励。许多人陪赵丽颖走过从偶像到演员的蜕变期，如今终于在章子怡这样的大女主眼中看见她的光芒，是一种陪伴有回报的幸福，也让更多粉丝相信，踏实走路，不拼角头，不炒话题，也能赢得行业尊重。对赵丽颖而言，这或许也是某种象征性的时刻，她已经真正站到了属于实力派的那一端。当然，我们也要理性看待这种现象。章子怡的一句留言虽有流量效果，但更重要的不是表面的热搜，而是背后的内容价值。演员的路终归是孤独且漫长的，没有捷径，只有一次次角色历练，一次次真诚面对观众。赵丽颖用多年积累走到今天，也在提醒所有年轻演员，演技永远不会过时，真正动人的不是妆容，而是情感；不是热搜，而是共鸣。最后想对观众说，每一次我们为赵丽颖这样的演员点赞，都是在为内容与专业投票。娱乐圈需要更多用角色说话的人，也需要更多理性、温暖的观众。期待不远的将来，我们真的能看到赵丽颖与章子怡的同台对戏，也期待他们在各自的道路上继续绽放，不是靠翻红，而是靠红得久远。赵丽颖深夜发文，不只是一次宣传，而是一种态度的传递。章子怡的留言，也不只是一句点赞，而是一种价值的点亮。让我们继续陪他们走下去，见证更多属于中国女演员的高光时刻。王一博乘以王阳乘以李沁强强联手，38集谍战大片央视开播燃爆全场。追风者讲述魏若来从会计学校毕业生成长为红色金融专家的传奇历程。在沈图南的赏识和沈进珍的引导下，他看透国民政府腐败，最终投身地下组织，与代号孤雁的沈图南携手为新中国金融事业而战。这么长时间以来，很多观众们对于谍战剧的发展也是有目共睹，经历过高潮时期，同时也经历过低谷时期。去年的央视更是带着一部好的作品走来了，而它就是38集谍战剧《追风者》。这部剧的导演则是姚晓峰，《大丈夫》、《虎妈猫爸》、《恋爱先生》等作品都是由他经手的。编剧翁良平更是经手了《问苍茫》、《暗夜与黎明》、《大决战》等作品。除此之外，他们在这部剧里边选择的演员还都是实力派，分别是王学垠、王阳、李沁、张天阳、高露、杨坤、朱铁、兰西亚、王一博等众多演员。因为家庭背景的缘故，导致魏若来迟迟收不到他在会计学校的毕业证。没有毕业证就代表着他找不到自己理想的工作，为此他也只能四处打零工来解决自己当下的生计。
可他一个小老百姓在上海无一无靠，根本就没有任何立足的地方，所以他也意识到自己央行马上到来的考试将会是他留在上海的最后一个机会。另外一边，中央银行聘请的高级顾问沈图南早已经抵达上海，这一次的他更是带着巨大任务来的。一方面是要执行对通商银行的翻空计划，另外一方面他也是这一次央行的主考官之一。正当考试进行到一半的时候，考场里边却因为意外发生了火灾。魏若来不仅完成了笔试，甚至还沉着救下了所有人，避免了油罐的爆炸。因为这一次的事情更是让沈图南青睐魏若来，只是秘书黄从云得到的消息是说魏若来的籍贯在江西，就因为这件事情导致魏若来遗憾落选。回到家之后，他收到了邻居白发老头的指点之后，找到了沈图南，说出了自己的分析和抱负之后，沈图南很是欣赏，无奈之下魏若来也只能受聘成为沈图南的私人助理。在沈图南和魏若来两个人在工作上面不像是上下级，倒像是相见恨晚的好兄弟一样，因为他们看待事物的本质是一样的。随着魏若来经手的业务越来越多的时候，他发现金融行业远没有自己想象中那么的简单，尤其是在经历了假币案和建设酷炫之后，他更是看到了国民政府的黑暗和腐败。在这个过程当中，还不断接受沈近珍对他的精神洗礼。表面上的沈近珍是喝过洋墨水的高级工程师，实际上的他是一名坚定的地下组织成员，甚至还多次执行组织上面交代给他的任务。不仅如此，他还经常从哥哥沈图南那里获得重要情报传递给上级组织，同时也为苏区输送了很多的金融人才。在沈近珍的影响下，魏若来更是认识到目前只有地下组织才能够救中国，再加上曾经哥哥的牺牲，更让他坚定了自己的想法。所以他选择加入了苏维埃国家银行。在经历了一系列的事情之后，魏若来更是成为了可以独当一面的红色金融专家。就连沈近珍的哥哥沈图南也在最后一刻以代号孤雁的身份和魏若来一起携手为未来的金融事业而奋战。在这部剧里边饰演林乔松的这个角色，则是由张天阳所主演的。当时这部剧在播出的时候，很多人都对于他饰演的林乔松给出了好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他饰演的这个角色还是反派，心狠手辣，而他更是一心想要往上爬，为了目的不择手段的这么一个人。最后一刻不仅仅是自己的目的没有达到，甚至还倒在了沈图南的枪下。王一博、王阳、李沁三位演员的强联手，让这部38集的谍战大剧自央视开播以来便掀起了一波收视热潮。谍战题材本就是近年来国产剧中的硬核类型，而这部剧不仅在情节设置上层层递进，紧张刺激，更在演员阵容上打破常规，将流量与实力完美融合，呈现出一种前所未有的谍战新风貌。王一博饰演的角色突破以往清冷淡然的形象，展现出更多复杂多面的内心情感。他眼神中的锋芒与隐藏的痛苦交织，将角色内心的矛盾挣扎表现得淋漓尽致。他不仅仅是冷静的特工，更是一个有血有肉、有情有义的人。他每一次的决策，每一次的对峙都让人屏息凝神，而他在执行任务时的沉稳与狠绝，也让观众看到了王一博作为演员的成长与深度。王阳作为国家级戏骨，气场稳重，台词功底深厚，饰演的上级特工既有理智判断力，也展现出对下属的理解与包容。他与王一博之间的对手戏，不仅有火花四射的较量，也有默契无声的信任，是整部剧中极具张力的看点之一。李沁在剧中的表现同样可圈可点，她不再是以往柔弱的女性形象，而是一个既有智慧又有勇气的谍战女主，步步为营，现招拆招，颠覆了大众对女性角色的固有认知。她与王一博之间若有似无的情感线，也增添了剧中的人性温度与情感层次，使得这部剧不仅是冷兵器的博弈，更是关于信念与情感的深层较量。
剧情节奏张弛有度，情节推进丝丝入扣，每一集都能精准击中观众的情绪点。导演在镜头语言上的处理也非常考究，从光影的变换到人物特写的情绪递进，都为剧情的张力增色不少。剧中的服化道也展现出浓厚的时代质感，从街头巷尾的市井烟火，到特工们的经典装扮，都体现出对历史还原的极致追求。这不仅是对美术团队的肯定，更是对国产剧整体制作水平的提升的见证。王一博在本剧中的转型尤为亮眼。一直以来，王一博给人的印象更多集中在偶像与流量身上，但他用这部剧证明了自己作为演员的潜力和深度。他对角色的理解以及细节的打磨，完全突破了人们对流量演员的刻板印象。尤其是在某些关键桥段，他在无声中的情绪传递令人动容，他的眼神、肢体动作乃至微表情都精准贴合角色心理，令人不禁感叹，这是用生命在演戏的年轻演员。而王阳与李沁的默契配合也为整部剧注入了更多表演张力。他们之间的互动真实可信，不仅仅是人物设定带来的对抗感，更是角色之间在复杂处境中逐渐建立起来的信任、试探与牺牲。李沁饰演的女角色不仅美丽，还极具智慧和勇气，她的果敢与决断不亚于任何男性角色，真正实现了角色性别平权与能力平衡。剧中探讨的命题也具有深刻意义。在那个动荡的年代，每一个人的选择都代表着不同的价值取向，是坚守信念还是投机取巧，是牺牲小我还是保护至亲，这些问题在角色身上都得到了真实呈现。而王一博饰演的角色，正是那种在黑暗与光明之间徘徊，在正义与利益之间挣扎的典型代表。他没有神化自己，而是通过真实的成长与挣扎，带给观众更多思考与共鸣。这是一部能够激起观众深层情感与理性思辨的作品，而不仅仅是为刺激感官而服务的剧集。从开播以来，该剧收视率节节攀升，热度不断高涨，成为同档期剧集中最亮眼的存在。在社交平台上，关于剧情走向、角色命运的讨论层出不穷。王一博的表演更是收获了大批路人粉的认可，甚至有不少专业影评人给予高度评价，认为他是近年来最具潜力的青年男演员之一。我们可以看到，国产谍战剧正在悄然转型，从过去强调悬疑与反转的套路剧，变为更注重人物深度与真实情感的人性剧。而王一博的加入，无疑为这个类型注入了新的血液。年轻演员的视角与表达方式，与传统谍战剧中中年戏骨的沉稳形成互补，让整个故事既有历史的厚重感，也有当代观众能感知的情绪共鸣感。在剧集即将完结之际，观众对角色命运的走向愈发牵动人心。这部剧不只是一次成功的谍战剧尝试，更像是一场关于信仰、忠诚与牺牲的精神洗礼。它让我们看到，即使在暗流涌动的时代，也有人愿意为正义奔走，为信念付出，而这种精神正是当下社会最需要的一种力量。作为观众，我们在屏幕前感受到的不仅是紧张刺激的谍战氛围，更是那些角色用生命堆叠出的理想与情感。他们不是完美的英雄，而是有血有肉、有缺陷有挣扎的普通人。他们在抉择中成长，在失败中坚持，在困境中寻找出路。而正是这些真实的情感与故事，使得这部剧具有了穿透人心的力量，也让我们对国产剧的未来充满期待。最后，想对每一位仍坚守在荧幕前的观众说一句：感谢你们的认真与热爱，让这部剧在每一次播放中都不只是看剧，而是一次次精神的参与和情感的投射。如果你还未点开这部剧，请别错过这场群像与信仰的精彩对决。如果你已经在追，那就一起期待这场信仰与热血的较量会带来怎样的震撼结局。王一博、王阳、李沁的联手，不只是演员的名字，更是作品质量的保障。而这部谍战剧，则是他们用心演绎出的时代回响。让我们在这38集中，
与他们一同前行在黑暗中，守护心中的光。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